包裹好老了。嗯。你这帮着你板凳应该都好了。快一点都挺好了。嗯。这把是这种。安逸哈。还是干坐的，安了好舒还要安逸点好吃。这搬完牌挺好的。有点像要内衣的味道。哇，这个好香，营养不良。应该是干坐了。还有好几倍哦，好4个，哇，快起来吧！好，慢慢的哈。一杯一杯。好。哎，少爷来。啊，你不要把这个完了。我把包裹都背回来了。哦，这就好到双顶呀。哎。妈妈，你不要忘了帮我炸玉米。啊，这个不能炸玉米的。啊，就是帮我炸米，就是那帮我炸爆米花。这个不是这个不是做爆米花的。你帮我炸爆米花吧。妈，喝完吧。妈妈。
这次你反正是安逸。嗯。你们那个呢？妈，这好像蘑菇星星啊。你是说窝头吗？嗯这个是蘑菇的盖盖，是不是？嗯。妈妈，我要吃鸡肉。你是肉食动物啊？爸爸也不是吗？嗯。那他们两个都不行。嗯这个馍馍好吃，妹妹。嗯。把手端起完了噻。嗯。对，每次吃饭都要端起碗哈。对。